说豆豆能去哪儿啊？你都问我八遍了，哎，我要知道去哪儿，还能跟你瞎转呢？真是急死人了！哎，你要死了，开着窗户还开空调，你要把我关节炎吹出来啊？这点空调算什么呀？我都快着了，真是急死人了！早知道这样，怎么不把你老婆给接回来？否则也不会出今天这种事情。喂，哎，是李先生吗？我就是啊。你是谁啊？啊，我是陈教授啊。哦，我跟你说啊，你们家的多多在我家里，你们放心好了。刚才我给你们家里打电话，没有一个人在。这手机号码还是多多给我的，我马上把他送回去。你跟张老师就直接回家吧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那我们一会儿就回来。哎，好好好，再见啊。是不是多多找到了？哎，爸，陈教授是谁？多多找陈教授去了。啊？哎呦，这个机灵鬼孩子！哎呀，来，手手擦擦。哎呀，小宝贝儿啊，你要是有个三长两短的，好家伙，奶奶就别活了啊！以后可不能乱跑了啊！哦。陈教授，来来来来。真不知道该怎么感谢。谢谢，来喝点水。好。喂，你还想着孩子？你要是想着孩子的话，你就不应该不回来。多多，哎，我要踢呀！走开，走开！你要跟孩子，你要我爹吗？你要跟孩子说话就回来。是的，他妈妈的电话吗？你为什么不让他接？让他听听孩子的声音也好回心转意，快点回来嘛！你是个大坏蛋，我再不理你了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多多别哭了啊！孩子，从心理学的角度来说呀，多多的问题呀，还是出在你们大人身上。你们大人之间要有什么矛盾？应该采取一种商量的气氛来解决，不能把事情搞得白热化。你们这样成天吵架，很容易使孩子幼小的心灵蒙上阴影，特别是你们做父母的，在日常的生活里更要给孩子创造一个温馨的气氛，这样才能使孩子健康的成长啊，是不是啊？是是。喂，我家里一个大人都不在，请你晚上再打来。小强，我是多多的妈妈，你能不能帮我叫一下多多啊？啊，你是多多的妈妈？好的好的，我马上叫他来。多多多多，你妈妈来电话了。啊，真的？嗯。喂，多多。多多，我是妈妈呀，妈妈，妈妈，乖孩子，你好不好啊？怎么样？妈妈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啊？多多，不要哭啊，不要哭，多多，听妈妈的话，不要到外头去乱跑，知不知道？外头马路上很乱的，走路很危险的，放学就要回家啊。妈妈，你是不是不要我了？多多，不要哭，乖孩子。多多，你奶奶来找你了。妈妈，奶奶她来找我了，再见啊。多啊，你看你弄到处都是水，你到外面去玩去吧。啊，
啊，你在这儿越弄越乱的啊。哎，奶奶，一点都不乱。你不要忘记哦，刚才是我帮你剪好这个绿豆芽的呀。那也没摘干净啊。那你看你这园林也没有刮干净啊，到处都是的。还没刮完呢。告诉你啊，有鱼鳞的我不吃的。哟，小宝贝儿啊，你看你可真难伺候啊。现在啊，乾坤倒转了，我这个老祖宗来伺候你这个小祖宗了。哎呦，哎，奶奶，让我看看。啊，奶奶，鞋，我后悔了。哎呦呦，是奶奶留的鞋，你昏什么呀？快去给奶奶拿红药水。哎呦，这时候谁来呀？真添乱，快去开门。哦，啊。多多啊，谁在家呢？奶奶。哎，干妈！哎呦，干妈，你的手怎么了？这是啊！哎呀，这越忙越添乱，这烧饭吗？还搭上一个手指头。哎呀，我看看。哎，没事没事没事，包一下，包一包就好了。那个药水在哪儿啊？哦，哎呀，这，哎呀，这红药水放哪儿了呢？干妈，别着急，能找到的啊。是不是这个？哦，对。快坐下，坐下。哎，疼吗？没事。你看你，下次做饭的时候啊，千万要小心点，万一感染了，那可是不得了的事啊。就是多多捣乱，我是越忙越乱。行了吗？嗯，行。哎，干妈，你别动，来来来，我去做，你稍微在这儿坐一会儿，饭菜呀马上就好。哎，兰陵啊，哎，你就好比是那天兵天将一样，哎，你不来呀，我们这饭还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吃上呢。瞧你说的，耀华跟我说啊，雪梅这两天回娘家不肯回来，家里面弄得乱七八糟，狼狈不堪。我一听说，马上就赶来了。干妈，您放心，雪梅不回来，我来，保你们每顿都有好饭好菜吃。是啊，哎，兰陵，你说这个雪梅是不是没名堂啊？这家里啊是老的老，小的小，她居然当个甩手大将军。你说这娘家有什么好住的？俗话说，嫁出去的姑娘泼出去的水，她也不嫌在娘家碍手碍脚的。哎，雪梅这个人呢，有的时候就是这样，不是我背后说她坏话，她就是没有责任心。哎，满脑子里想的就是她自己的一点点虚荣心。我不许你说我妈妈的坏话，你再说一句，我把你赶出去。多多，不许这么没礼貌啊！兰陵啊，孩子没心，你别生气啊。您看您说的，干妈。多多啊，像多多这么护着他的妈妈，哎呀，我这心里面感动还来不及呢，怎么会生气呢？我要是有多多这么个贴心的女儿啊，这心里边还不知道应该怎么宝贝她呢。哪会让她挨饿呀？我也真不知道这雪梅是怎么想的。哼，我给你们烧饭去啊，先歇着。哎，干妈，可以吃饭了。哎，兰陵啊，哎，没想到你的烹饪手艺这么好啊，你看色香味俱全呢。干妈，哎，您呢不知道，我最喜欢看的书啊就是这种烹调的书。哦，我们家里啊各种菜系的烹调书都有。嗯，还有这个全世界各国的呢。哦，还有各个地区的咖啡的调制方法，还有各个国家点心的制作方法，我都爱看。你呀，人聪明又好学，
嗨，这就如虎添翼了呀，没有你办不到的事儿。哎呀，瞧您说的。哎，多多，快吃吧啊！来，快吃啊！多多啊，吃点宫保鸡丁啊！哎，来吃啊！呸！怎么了？苦的。嗯，苦的，苦的。不苦啊。小宝贝儿，哪有苦味啊？没有我妈妈烧的好吃。哟，你呀，也是害了单相思，三句话都离不开妈妈。可你妈妈倒好，她对你呀倒是放得下心。她再这样下去啊，哼，我可要下最后通牒了，不回来就不让她回来了。宝贝儿啊，怎么说哭就哭啊？干嘛？别管他，小孩子，等一会儿就好了。哎，耀华呢？怎么还没回来？耀华这几天是一下班就到雪梅家去上班，求他回来呀。哼，好，他的架子是越来越大了。雪梅，我看啊，还是让李耀华上来吧，天天让他在下面也不是个办法呢。他活该。你说呢？我们家雪梅啊，这回是狠了心了，这就是戏里的秦香莲呢，啊，自己当了大元帅，得胜回朝，亲手把那负心郎陈世美给斩了。哎，我看戏到这份上，也该收场了。我看李耀华这次是真心悔过了，你看天天下班以后到咱们楼底下上班，这换了别的男人做不到的。当个里那儿当当当，当个里那儿当当当。耀华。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？哎哎，哎呀，我说耀华，不是我要说你啊，守到雪梅这么好的老婆，你为什么还动糊涂心思啊？哎，这是我们自己家的事儿。嘿嘿，我知道，你还想说，我没有权利去探听别人的隐私，对不对？哎，这是什么地方啊？张家放一个屁，李家都能闻到，什么隐私不隐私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我们这儿的风气是什么？啊，一人有难，大家帮忙，啊，谁都不会见死不救的，对不对？别人夫妻之间的事情，也要问啊？那就要看什么性质的问题了。现在的法院不是也管这个重婚罪吗？啊，还有第三者。哎，怎么每次我跟雪梅之间有问题，总是你来掺和呢？嘿嘿，那就要问你喽。问我？那当然了。那我要问你了，你为什么老跟雪梅过不去啊？雪梅在娘家，不光哥哥嫂嫂把她当宝贝，就连我这个老邻居也把她当宝。不，我是挺关心她的，这就体现了我们雪梅的价值。哎，关心别人的老婆，你好意思说，我还不好意思再听下去。哎，耀华，你，李耀华，你什么意思啊你？我没什么意思啊。没意思？你自己身上肮脏，还往人家身上泼脏水？我没泼脏水啊。你以为我是傻瓜呀？我听不出你的话中之话呀。雪梅，好好体现一下你的价值。哎，停停停，孟卫东，人家老婆有没有价值，价值有多高，究竟好不好，哎，关你什么事儿啊？你老在这搅和什么呀？嫂子，你瞎起哄什么呀？谁是他老婆？他还不承认我是他老婆呢，你瞎起劲。雪梅啊，你不要昏了头了，你不要看王卫东整天穿得跟新郎官似的，在你面前转来转去的，你就没了主心骨了。哎，
谁天天穿的跟新郎官一样？我跟雪梅从来就是青梅竹马的。你别青梅竹马的套近乎了啊！你也够不要脸的。这我雪梅跟文东从小一块长大的，有感情那是正常的。就是、哎、大哥，我说你怎么回事？你有感情那要看什么感情啊？那同学的感情、小伙伴的感情、有邻居的感情，这算什么呀？大哥，刚才我可没说他什么呀。哈，你还没说什么呢？啊，我告诉你，李耀华，我冯雪梅清清白白做人，你这样红口白牙的诬陷人，你非得把我弄到上吊自杀你才甘心啊？雪梅，你可千万别这么想啊，我对你是一片真心啊，为天可表啊。除非老天爷是你李家的小娘舅。要是老天爷真是我的小娘舅那倒好了，他一定会体恤我的一片苦心了。苦心？你不要装出黄脸苦相。要说苦，我冯雪梅嫁到你们李家，我的苦三天三夜都说不完，轮得到你诉苦？雪梅，你给我一句话，到底什么时候跟我一块回去啊？你以为你装模作样的在这儿坐几天就可以解决问题了？我冯雪梅还没那么贱呢。那你的意思是不打算回去了？爷，这不是你李耀华要的结果吗？我成全你啊。哈，哎，耀华，你回来了。耀华回来了。哎，耀华，你跑什么呀？吓成这个样子。这是兰陵，又不是白骨精。爸爸。啊。妈妈什么时候回来啊？兰陵阿姨烧的菜一点都不好吃，我要吃妈妈烧的菜。哼，耀华，那个赶紧吃饭吧，饿过头了你胃要难过的。来。今天啊，幸亏有兰陵帮忙做晚饭。哎，要不我和多多啊，到现在可能还没吃上晚饭呢。妈，我今天有点不太舒服，我先去躺会儿。哎，耀华，你怎么了？人家兰陵今天帮忙做了晚饭，你连谢都不谢一声，人家应该帮你的。谢谢谢谢。哎呀，干妈，耀华最近是心情不好。你也就别再责怪他了。再说，耀华开始把我当自己人了，才这样不拘礼节的。你听听，啊，这兰陵啊，多讲道理啊。哎，我身边啊，就没有这么一个乖巧的人。干嘛？要是你高兴的话，那我就留下来陪你吧，这样你就不寂寞了。好啊。哎，楼上海华的房间都空着呢。你就睡在那儿，明天啊陪耀华一起去把雪梅接回来，你的话呀她还是听的。好。哎，妈，这怎么行呢？为什么不可以啊？这兰陵跟雪梅啊那是最要好的朋友啊，别人的话雪梅不听，可是兰陵的话呢她肯定会听的。可是为什么非要兰陵她住到我们家里头来呢？兰陵他也有自己的事情，把兰陵他拖到我们的家务室里面好像不太好吧。我倒是没什么了。哎呀，这么多年来我不是一直都把你们家的事当做我自己家的事来做的吗？你听听这话多重听啊，像这样的话要多听听啊，都会长寿的。可是这毕竟是我跟雪梅之间的事情啊，这第三者出来说话不太好吧。哎，你怎么连话都不会讲了，还是个处长呢，什么第三者第四者的，多难听啊。这兰陵啊就是兰陵，她不是第三者也不是第四者，她是我的干女儿。干妈。妈，我耀华，你今天是怎么了？横也不是竖也不是的，我还没怪罪你呢。当初什么眼光啊，啊，一个兰陵一个雪梅站在一起，这好坏还看不出来啊，你居然看中那个冯雪梅，
现在知道了吧？那种地方出来的女人难伺候啊，啊，没有品味，没有文化，没有度量，哎呦，真不讨人喜欢。妈，你怎么能够这样说话呢？哎呀，干妈，耀华那个时候不是幼稚吗？他那时候只能从外表上评判人呢，现在他可明白了，选妻子一定要选那种志同道合的，门第相当的，职业等级都差不多的。你现在要给他个机会，他可不会再选冯雪梅那样的人了。我不许你们说我妈妈的坏话。干妈，喝点水。哦，谢谢你啊。我可是老的了，你去 SBS 休息点，你快走吧你。别逼人丫头，你现在多多啊，困了吧？快睡觉去吧啊。嗯，我不要嘛，我还要看电视呢。小孩子，不能睡觉太晚了。听话啊，上去睡吧。再说这种电视，没有什么好看的。嗯，对。哎，乖呀、啊，多多。去吧，先去洗个澡，干净的衣服啊在你小床上放着呢，好吗？好吧。嗯，乖。奶奶、你今天不是答应过我要给我洗头的吗？今天太晚了，明天洗吧。啊，多多啊，来，阿姨给你洗头啊，走啊，来呀、啊，你跟阿姨去洗啊。好吧，走吧。我轻一点，好吧，来，来，轻一点。哎呦，你这样弄下去是不行的呀！真怪，我妈妈就从来没有这样过。好的，好的，那我稍微注意一点点，好不好？你怎么那么难伺候啊？又不是我叫你给我洗头的了。好好好，算我错了，好吧，我错了啊，马上就洗好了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呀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弄到我眼睛里去了呀！你弄到我眼睛里去了呀！你快拿水给我冲呀！你快给我冲呀！你弄到我眼睛里去了呀！哎呀，哎，你干什么？
耀华啊。耀华，你开开门呐。兰陵，你干嘛？耀华，你把门打开，你会看到意想不到的情景。啊，对不起，兰陵小姐，我现在一点点好奇心都没有，我只想睡觉，什么都不想看。仙女下凡了，你也不看一看？就是王母娘娘带着她的七个女儿一起来了，我都不看。哎呀，来那么多人干嘛？一个人就够了。一个就更不能看了，看了要出事情的。不看不已经出事了吗？哎，现在事情已经摆在这儿了，你不看白不看喽。出了事情嘛，才不能让你进来的，否则的话怎么能够叫偶然失踪呢？耀华，你居然把我们俩的事儿看作偶然失足，你这不是改变了事实的本质吗？不是失足又是什么？哼，对你来说嘛，我们俩的事儿是你弃暗投明，重新做人，改过自新呐。哦呦呦呦！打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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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不要那么全面了好不好？你还是早点回去休息，否则的话，我要让你进来，那个事情的性质就要起变化了，到时候回头就来不及了。回头？事情都到这一步了，你还要回头啊？那当然了，你是清楚的。那天晚上嘛，我是喝了酒的，丧失了思维能力，那一次不能算的。不算？耀华，你占了我的大便宜，你现在说不算了啊？你还是不是男人呢你？哎，怎么能说是我占你便宜呢？不是你占的，难道是我吗？那你不是天天到我那里去吗？难道我受了美人计啊？哦，那倒不是美人计。再说你也不算是个美人呢。耀华，你给我开门！开门呐！开门！哎呀，你轻点，轻点，轻点！就算我求你了，你再这么叫，多多和我妈妈都要被你吵醒了。醒了才好，让他们看看你李耀华做了什么事情。你走吧，快走吧。哎呦，耀华，事情你已经做了，禁果你都吃了，你想一点代价都不付啊？你开门，世界上哪有白吃的午餐呢？那你是要钱了？我要你钱干什么？我是要你的人。哎呦，兰陵小姐，我求求你了，你不要再逼我了，你还是回去睡你的觉去吧。耀华，我要跟你一起睡嘛。妈妈，你不要走呀！奶奶，你不要让妈妈走呀！多多。多多，哎，耀华，哎呀，兰陵啊，我求求你了，你不要再这样了，我妈不会冲上来的。耀华，妈妈，你不要走。多多，奶奶来了啊！不要让妈妈走。哎呀，耀华，多多，奶奶来了，快开门呐！妈妈，你不要走。干妈，你站在这儿干什么？我睡了半夜觉，我想起来，耀华他可能办公的时候要吃点东西什么的。我就过来问问他要不要香叶。你就穿这个来问？哦，我光顾着关心耀华，把自己忘了。耀华晚上是从来不吃宵夜的。你快回去睡吧。好的，干妈。多多，不要害怕啊！奶奶来了，做梦了是吧？哎，不要怕啊。你没做梦啊？怎么了？奶奶啊，刚才我出去小便的时候，我看见兰陵阿姨只穿了一点点的衣服，在爸爸的房间门口叫爸爸陪她睡觉。哎，小孩子不要瞎说啊，你在做梦呢。哎呀，奶奶，才不是呢！刚才啊，我的耳朵听得清清楚楚的。那，好，那快睡觉吧啊！来，哎呀，我要小便。啊。耀华。啊。嘿，耀华。怎么早饭不吃就走啊？我吃过了。哎，耀华，
今天我正好到东面去办事，是跟你顺路，你带我一段吧。不顺路的，你的单位在东边，我的单位在西边。哎，耀华，你就带我一段嘛。哎呀，你就带我一下好不好嘛？哎呀，耀华，就让我搭一下车嘛，你别跑啊你！哎呀，耀华，你怎么说翻脸就翻脸呢？嘘，我跟你翻脸，我求你不要逼我，还来不及呢。我逼你的啊？我什么地方逼你了啊？我怎么敢逼你呢？你说我什么地方逼你了？你还没逼我，你都住进我们家了，还没逼我。哎呦，住到你们家又不是我自己要来的，这是你妈在那儿请我来的。再说了，住到你们家来还不是为了你好，我是来帮你们家渡过难关的。帮我？耀华，还不上班？干嘛？那我也走了啊。你个特大的新闻，谁死了？嘘，想说什么呀？是隔壁的李耀华换老婆了。哎呀，你开什么玩笑啊？哎，我不跟你开玩笑，我刚才看见了。刚才不是李耀华要出去上班吗？那个女的就跟在他的身后，口气就像老夫老妻一样。你听着啊，哦，就是那个女的，以前到他们家里来玩的那个。兰陵啊，记得吗？哎，你听好啊，耀华，你怎么早饭都不吃就去上班呢？你听听，你听听，像不像老夫老妻啊？像，像老夫老妻啊。嗯，我看你啊，有没有学偏啊？学偏？你不要小看人啊！哼，我赵美丽，是没有大导演看中我，否则我也成大明星了，知道吗？哎，我刚才只学了他的口气，还没有学他的眼神呢。眼神？嗯，眼神怎么样？哦呦，你吓死我啊！你有毛病啊！来来来来来，我给你学啊，这个眼神啊，就是这个样子。哎，哎呦，就这个样子，似睡非睡，半梦半醒之间，就在那。半醒之间，我才半梦半醒呢。哎呀呀呀，这个女的长得不怎么样，俩功倒是老好的。哎呦，哎，耀华，你怎么不吃饭就去上班呢？耀华，吃了再走吧。耀华，耀华，你会不会学偏了？耀华，油寒丝丝的。呀，哪里寒丝丝的，就是这样的，我跟他学的。哎，走走走，去看看去看看。我看什么？是，又不是我换老婆。哎，你换老婆的时候我也要去看的。嗯，你敢吗你？哎呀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一巴掌把人拍得生疼。哎，陈教授来了，来来来，请坐，请坐。哎，多多陪爷爷坐啊。啊，谢谢爷爷，你坐。哎，张老师啊。哎，小多多现在情况怎么样啊？嗨，你呀，叫他自己说吧。哎，陈爷爷，最近啊，我不弹钢琴了。哦，也就没有什么毛病了。还是您呢，把他的病治好了。张老师啊。哎，只能说是治好了一半。啊？一半，还要让他既能弹钢琴，又没有病症，
这才算是治好了。啊，陈爷爷，嗯，你还要教我弹琴啊？哎呀，弹钢琴可不是件坏事啊，啊，小朋友会弹钢琴，那不是蛮好的吗？懂音乐啊，那是一种享受，也是一种本领吧。啊，我们呢，并不是为了考级才去弹的，也不是为了追求进度，你说对不对啊？啊？嗯，但是现在妈妈不在了，也没有人在逼我练琴。哎，这，多多，到小强家去跟小强玩去啊。哦。嗯。陈教授，嗯嗯，哎，你来的正好。我这心里啊，是一团乱麻，正解不开呢。我就怕空怀绝技嘛。英雄无用武之地，你可是成全了我，有什么话你就说出来。这个帮人解决心头乱麻，那是我的专业。哎，我也不怕丢面子了。哎，这几天我们家里发生了不少蹊跷的事情。哦，我媳妇儿啊回娘家了，至今还不肯回来。我儿子呢，天天去负荆请罪，可就是搬不动他。按照以前，我这媳妇儿不像是一口气能憋这么长时间的人呢。哎，那你就自己去请他回来呀。我是想去请的，哎，可是，哦，怕丢面子。是有这个负担。你看呢，我这儿一去，那不就是有求于他了吗？哦，那你也得实事求是，是吗？你今天确实是有求于他呀。你也不可以把话说得那么白呀，要这样我以后在他们面前就更没面子了。哦，我说张老师啊，嗯，我发现你这个人呐，挺实在的。陈教授啊，啊，为了这个家，我真是费尽了苦心呢。哎呀，是啊是啊，那您就把这个好事做到底嘛。哎，您不是说还有什么那个蹊跷的事儿吗？是什么呀？按说呢，我这个做长辈的不应该做捕风捉影的事情。啊，如果是捕风捉影的话呢，你就不必自寻烦恼了啊。可是看看好像有些地方也不对劲儿。我儿媳妇儿没回来，她有一个最要好的小姐妹这两天在我们家帮忙。帮忙？哎，那个蓝小姐啊，一直跟我们家走的是很勤的。哦，这次呢是他主动要去到我们家来帮忙。嗯，我就把他给留下了。哎，他自己没家吗？老姑娘。哦，一直没结婚。嗯，以前呢他看中过我们家耀华。哦，后来啊耀华呢又看中了雪梅。嗯，哦，嗯，哎，陈教授，你这老点头是什么意思？点头？哦，这是我的一种习惯动作，说明我在思考一个问题。那您思考出什么来了吗？这个到目前来讲还没思考出来，不过有一点是可以确定的，那就是你的当务之急就是要把你媳妇请回来。她现在在家里是一个起到平衡作用的人物，
他回来了，多多就安定了。他回来了，你儿子也就安定了。你儿子和孙女安定了，那么你也自然就安定了。你说是不是啊？是啊。哎。雪梅，我跟你说，你现在开的不错了，啊，很有进步的，是吧？雪梅啊，你现在完全可以考驾照去了。哎，你现在要是应聘啊，要什么 pass？ 雪梅回来了啊！哎，大嫂，哎，捡菜啊，一边待着去。谁是你嫂子？哎呦呦，不是老邻居了吗？嫂子也不让叫啊？你是不是太绝情了？你呀，少跟我套近乎。你别以为你成天嫂子嫂子的挂在嘴上，就能把我叫晕啊，门都没有。大嫂啊。我就喜欢你这样当面锣对面鼓的个性啊，真的。哼，个性你个头啊，你还不赶快死回家去，让我眼睛落个干净。哎，我走我走。哎哎哎，这是你的家吗？赶快走。哎呦，在家啊，雪梅。跟我家怎么这么像啊？雪梅。嗯。雪梅啊，你接下来的事儿准备怎么办呢？考驾照啊。谁问你这个了？我是问你家里那档子事儿怎么办呢？雪梅，嫂子可都是为你好啊。你说你一天不回家，这王伟东跟苍蝇似的，跟进来跟进去的，赶又赶不走，这时间长了也不是那么回事儿啊。我知道嫂子你是为我好。雪梅啊，我嫁到你们家来的时候，公婆死得早，我们一直是相依为命过来的，你知道嫂子心里最疼你了，你说你现在有家不能回，这嫂子心里多着急呀、啊！我看耀华天天上这儿来认错，已经够意思了。你呀，顺着这个下台阶算了，别夜长梦多的，再弄出点别的什么事儿来。再说了，这人非圣贤，他哪能一辈子不犯个错啊？那也要看，犯的什么错。什么错误？男人呐。最容易犯这样的错误，你以为你哥是什么好人呢？要不是我这几年看得紧，几个这样的错误他都犯下来了。这你可别胡说八道啊！我胡说八道？我还没这个闲心呢。雪梅，听嫂子的没错。哎呦，啊，多多奶奶来了！哎呦，多多奶奶，